2012年嘅 TVB 全球华人新秀歌唱嘅季军噶。佢亦都喺都市巨星 AM 140嘅都市巨星2013年嘅时候咧夺得亚军嘅。咁咧佢今日唱歌曲就系《失落沙洲》，有请 Emily。Thank you.
还有谁能来教我？